好啦，嚟到第六幕啦。第六幕嘅主题就系爱在香港啊，背景音乐咧就系嚟自李克勤同埋容祖儿嘅《爱在香港》，全长3分10秒。呢一幕咧就会充满爱嘅感觉噶啦，因为空中咧会出现首次喺香港发放嘅立体心形烟花效果啊，象征住就系以心联系所有人，希望大家咧都会建设爱心满载嘅香港。哇 ，Heidi 呢一幕真系非常之特别啦，因为唔同嘅心形咧睇上去有唔同嘅感觉啦，好有层次啊，加上有部分嘅效果系心内有心嘅，反映出咧我哋真系心连心，共同生活，共同承担啊。历过数次的变迁，他还是伫立一人。我们生活在这里面，我们经得起考验。想将两行爱心万千，千百万幸福笑颜。没有纷争，没有抱怨，和平生活到永远。